秦嬴，你这个养马的家奴！一口气看完秦国统一六国后历史，秦始皇是有多伟大？秦国前后共花了163年的时间，从秦孝公起，历经秦惠文王、秦武王、秦昭襄王、秦王嬴政，从一个贫弱国到崛起强大，秦国各代君王都毫不懈怠，励精图治。 最终，秦始皇扫六国，一统天下，让华夏第一次实现了统一。就不说别的，那么多的国，那么多的人，那么多的文化，把这些人串到一块，组成一个那么大的国家，那个复杂程度远远超出了当时人类的组织治理能力。但就是让秦始皇给干成了，而且还让这种治理模式延续了2000多年。当时秦始皇刚统一六国，就碰上棘手事：怎样让我的政令能够畅通无阻呢？是不是也得向过去的君王一样？ 把土地分封给这些功臣良将，子子孙孙，让他们成为诸侯去治理呢？关键时刻做出了杰出贡献的一号男配角李斯登场。他说：“分封是不可能分封的，你没看分封制有个巨大的 bug 吗？你看现在这些人一团和气，再过一段时间呢，再过个几代呢，这些人的子子孙孙还能像现在一样相亲相爱吗？他们就会相互兼并，打打杀杀，没完没了。最后那些人他还会在乎你秦始皇吗？他们分分钟都想灭了你。” 刚刚完蛋的大周朝，这教训还不够惨烈吗？男配角二号丞相王绾站出来反对了，说周朝能够持续800年，还不就是因为当初分封的功臣让他们相互辅助吗？现在皇帝一统天下了，连他的子孙都不能够受封，还是一介匹夫，万一有什么人来作乱，谁来救驾呢？而且现在国家这么大，天南海北的，你不分封，你怎么治理呢？李斯又说话了，这些功臣王孙，他们可享受封地的税收。 但是他们不许参与治理，说白了就是给你钱可以，但是不给你权。这一招叫郡县制，把这个国家划分成一个一个郡县小网格，每一个网格上的官员都是打您这儿派出去的，他们得归您管，权力牢牢地掌握在您的手上。这一下，天下就太平了。秦始皇一听有创意，于是就采用了李斯的郡县制，不再进行分封。至此，地方服从中央的统一管理，这一决策深深地影响了此后2000多年的历代王朝。 此后，天下一统的概念就深深地印入了中国人的脑海里。郡县制虽然实行下去了，但是问题又来了。首先，沟通就是个大问题，因为之前呢，国家不同，民族不同，语言也就不同了，那方言就多了去了。交流靠什么？依靠语言，二靠文字。现在咱们国家都讲普通话，所以你到全世界各地，只要你一开口讲普通话，口型对上了，没错，自己人。但那个时候，秦朝是没有办法实现的，语言统一不了，但文字可以统一的。 秦始皇又做了一个决定，统一文字，以秦国的文字为基础，结合其他六国的文字，发明了一种新的文字，叫小篆。这样人和人之间的交流就通了，统一了文字，史称书同文，这让人们在精神上彻底有了归属感、认同感和凝聚力。所以，为什么秦始皇叫千古一帝？人家干那些事都是没有样板，都是原创，你找不着范本可以参考的，而且全都是功在当代、利在千秋的大事。所以，当今世界有些小国以前一直学着我们。 模仿着我们，还死不承认，说自己才是原创。接下来问题又来了，没统一六国之前，各国的计量单位是不一样的。打比方，收麦子，赵国一斗可能是一大盆，到了齐国那儿一麻袋才是一斗。你说这咋搞？所以统一度量衡就变成迫在眉睫，尤其那时候税收不用交钱，是要交粮。你说收粮的时候有人拿大盆来算的，有人拿麻袋来算的，不仅让这收粮官难权衡，也让人容易钻了空子。然后统一了度量衡之后。 就让这个国家有了基本的测量工具，减少了很多的纷争，化繁为简。而且朝廷他也清楚了，咱有多少田能打多少粮，咱有多少家底能支撑多大的事。这样国家就有了统计和规划。度量衡的统一相当于一场伟大的金融改革，文字和度量衡带着大秦进入发展的快车道。说到车道，这关系到经济发展的大事，也要必须马上解决的。当时全始皇泥巴马路，所有的马车只有在这马路才能跑。 就像现在的火车铁轨一样，每个国的马车轱辘之间的轴距它不一样，赵国有赵国的尺寸，齐国有齐国的尺寸。如果驾着自己家的马车跑遍各国，你得换乘，就相当于要转车。秦始皇一声令下，全国范围内的车，不管你是牛车、马车、四轮子还是大马车，车轮之间的轴距必须是6尺，轮距统一，这样全国的车辆和资源就可以随意调配了。对于整个国家的发展，那就是划时代的意义，史称车同轨。 俗话说要致富，先修路。现在车统一了，但是路不好那也不行。秦始皇一声令下，开始修路，以秦的都城咸阳为中心，向全国辐射6800多公里。秦直道就是高速公路的鼻祖。
现代的高速公路是1932年德国建的，秦始皇2000多年前就在全国建起了交通高速网，四通八达，硬是在崇山峻岭之间建起了一条笔直的国家大动脉，从此天堑变通途。从秦朝至接下来的朝代都是享受到了秦直道的高速公路带来的便利。在汉朝，秦直道就是朝廷调兵和运送物资的通道，更是汉军反击匈奴的要道。几百年后的大唐王朝也是通过这条要道反击突厥，杀出了天可汗的荣光。秦直道一直沿用了2000多年，这么体量的工程是多么伟大的奇迹。秦始皇从13岁即位，21岁亲政，在位37年，到39岁一统天下才称帝。从称帝那天算起，到50岁并是不到12年的时间，实行书同文，车同轨，统一度量衡，再到后来的统一货币，还北击匈奴，建长城，修建宫殿等等，这12年的时间做了这么多事，是多么伟大。秦始皇不管是不是暴君，他就是千古一帝，他让我们意识到国家统一的来之不易，国家统一是中国历史发展的主流，中华文明得以保护传承，中华民族得以发展延续，而欧洲人几经努力也从未达到长时间的统一，只有我们中国能够将一个文明延续至今，一个承载着多民族的大国能够走向世界。统一始终是前提，一个强大完整统一的国家是每个国人最大的底气，所以我们面对灾难可以无所畏惧，面对挑战可以携手共进，这源于秦始皇统一中国的伟大，也是我们共同的中华文化。